大自在从哪里表现？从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楞严经上所说的随心应量，随众生心应众生量，当处出生随处灭尽，这大自在啊，一丝毫障碍都没有啊。它应化在世间，就像普门品所说，应以什么身得度，就现什么身。啊，应以什么身得度，是众生那边的感。常寂光里面，化身如来的应，没有起心动念，化而如是，它是自然。啊，像我们敲钟，我们一敲它就响，敲得重声音就大，响的时间长，啊，轻轻敲它声音小时间短，自然的。他没有去想一想啊，我这敲它它要怎样来应，他没有，没有这个念头。于是我们就明白了，释迦牟尼佛当年示现在世间住持八十年，好像跟我们生活是一样的。他有没有起心动念？没有。如果起心动念，他不是佛，他是菩萨。菩萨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。我们学佛从哪里学？就从这学了，完全正确了。眼见色，耳闻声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，这是智慧，这是观，观照。啊，观照里面就是没有分别之处。高级的观照，没有起心动念。啊，佛与化身菩萨没有起心动念，声闻缘觉三乘菩萨，啊，别教的是住是行是回向，叫三乘菩萨，他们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。啊，真修行在哪里修？在六根跟六尘之处修。啊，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有觉有观。啊，觉是不迷，观是明了，知道所有的相是幻想。啊，是高频率，我们用科学的话来说，高频率振动产生的幻想。啊，这个幻象包括了心理现象、念头波动的现象。从念头波动现象产生物质现象。那物质是怎么来的？精神是怎么来的？啊，佛家的术语叫阿赖耶的业相，业相是频率。啊，从频率里面生转向，啊，转是能变，物质现象是所变，